穷，豪富翻单穷，太公买甘罗运早太公买面，太你疯了。久没唱了，很久没唱了。唱一回，你知道唱一回，你真的是嫌你呀、啊！上台说的好，都合作十年了，为了300块钱，台上跟我急，跟我急还。用你提醒，后边就别让自己票价多少钱不知道吗？还有什么我根本都听不见，我都。哎，这么着，这么着，哎，我错了。怂了，怂了，错了。后边的也有钱，后边的也很贵啊。别看月月上一秒还在撒泼，但下一秒月月就能把控全场，这临场反应能力确实是牛得很。毕竟月月这张嘴就从没怕过谁，哪怕是遇见自家谦大爷，月月也是啥都敢往外说。岳老师是国家三级演员，我也看过那个三级的那个，那去那去，那个演员的片子。哎呦，怪不得月月是郭老师的宠徒呢。月月这调侃谦大爷的包袱一出口，站在身旁的郭老师就立马接上。哪怕是单独和谦大爷合作，月月那张嘴就来的劲儿，也是像极了自家师傅。你父亲刨坑，哎呦呦，这是刨坑吗？这个刨坑吗？这挖坑。你母亲扶树，俩人僵这儿别动了。两个人干的是热火朝天。哦，真的，俩人干的是热火朝天。什么干的热火朝天？干什么干热火朝天？怎么了？我问你干什么干热火朝天？植树啊。你以为呢？不是刨坑吗？不是扶树。废话，你就别要强调这些东西。哎呀，这个节目改群口了。果然不会逗哏的观众不是一位好的相声演员，月月是真的宠这帮观众，他们说啥月月就跟着说啥，只是苦了一旁的谦大爷了，被占便宜不说，还被噎到说不出话来。不过要说谦大爷被占便宜，那怎么能少了郭老师呢？人必须得有一个爱好，哪怕像于老师就是哎这个吃喝嫖嫖啊，喂、啊，不赌打死都不赌，知道吗？那是我把赌那名额让给嫖了，那想当初他祖父啊，不这。得亏是谦大爷反应快，要不然自己得去网上发多少证明啊。不过说起郭老师占便宜了，那怎么能少了团综节目中的经典片段呢？您在团体里边是几级演员呢？三级啊。哎呦，这可发现这么大艺术家还三级呀、啊、出现了 bug。 师父刚才您这镜头我们一辈子学不来。郭老师这包袱一出口，谦大爷就能顺其自然地接过去，老两口你来我往的就能把包袱砸响，怪不得坐在一旁的岳云鹏说出那番话来。不过谦大爷也有反击的时候。您是怎么能够成为公公的人呢？这谁呀、啊、不是谁成，我们事业我们都不灵啊，您怎么就成公公了？这你才成公公了呢。不是，你会说人话不会啊？你看夸他也不行。这是夸我呢吗？那叫什么？您怎么就会成功了呢？多了个字儿啊！你多一字儿，我差点疼死。虽说是浅浅的反击一下吧，但您还别说，谦大爷就用这一句话成功的逗笑全场观众。不仅是这次反击自家搭档，早前在相声舞台上，谦大爷没少拿包袱噎住郭老师。英雄莫问出处，流氓别问岁数。这你都不懂啊？我不问您岁数。哎，你要想一辈子不痛快呢？这个娶俩媳妇儿。真是有生活，打他！钢泰不干了，知道吗？哎，您这钢泰又是谁呀、啊？我媳妇儿，怎么叫钢泰呀、啊？郭德纲的泰。嗨、哎，哎呀，哎呀，这糟践了这么一位好药啊！来，儿，看看书，你看看李大爷，一点意思都没有，今天。德云社的捧哏们是真的不敢惹啊，就谦大爷这反应速度，也就郭老师能接住了吧。哪怕是郭老师砸挂自己，一旁的谦大爷都不会放过这么好的机会。假设郭德纲在这个群体里面人缘不好，不用假设这个。一句话能让郭德纲吃了亏，于谦这声相声皇后果然是没白叫。不过要是碰见郭老师调侃谦嫂，一旁的谦大爷也只能跟着乐。哎，我给你包点饺子吃吧。哦，还包饺子呢？一句老话你听说过没有？什么老话？
好吃啊，不如饺子啊，好玩啊，啊，不如包饺子。幸亏郭老师没把后半句说出来，这要是敢说出来了，钱儿导演还不知道要说出什么话来。你喜欢这样的德云社吗？评论区里告诉我吧。今天又是期待九良来看我视频的一天，喜欢的话点个关注呗。